大家好，我是小新。安氏中国工厂将恢复出货，荷兰成功巨人安氏空壳哭什么哭？10月的风从北海刮来，带着几分寒意，也吹碎了荷兰人的幻梦。几周前，荷兰政府以国家安全为由，粗暴接管中资控股的安氏半导体，把一家原本蒸蒸日上的企业变成了政治牺牲品。全球汽车产业的心脏随之一颤，从欧洲到日本，从美国到中国，整个供应链像被掐住了喉咙。荷兰人以为这是一次漂亮的防御行动，却没想到掘的是自己的坟。美国拍了拍他的肩膀，说干得漂亮。可转眼间，白宫就宣布中国将恢复出货，那一刻阿姆斯特丹的风都凉了。被美国当枪使，又被美国出卖，这才是荷兰这一出悲喜剧的真结局。据《华尔街日报》和路透社报道，白宫准备批准安氏半导体中国工厂恢复芯片出口，荷兰安氏则成空壳公司。消息一出，欧洲媒体炸了锅。汽车行业本就因缺芯濒临停产，法国斯特兰蒂斯紧急成立战情室，日产汽车高层说，他们的芯片库存只够撑到11月第1周。美国的汽车协会则警告，最多还能坚持1个月，这不是玩笑，这是欧洲工业体系在被撕裂。荷兰为什么要这么做？说白了，还是老毛病，拿着旧时代的海盗逻辑做新世纪的生意，他们习惯用规则安全来粉饰掠夺。可当他们动手冻结中资企业147亿元资产时，全世界都看明白了，这是赤裸裸的抢劫，是替美国递上的投名状。可问题是，美国根本没打算让荷兰分一杯羹。10月31日，美国宣布解禁，表示安氏中国工厂将恢复出货。白宫一句话，荷兰所有的正义理由顷刻崩塌。这就是命运的反讽。荷兰还在自我陶醉，以为帮了盟友的大忙，结果美国一转身就告诉全世界，芯片要流通，市场要稳定。荷兰，你是工具人，朋友们，这还只是序幕。中国没有坐以待毙。过去几年，中国一次次顾全大局，给西方留面子，可换来的是什么？背后捅刀，联合封锁。这一次，中国选择了不再忍，精准出手，连下2招。第一招，斩断工业维生素出口，让 ASML 的生产线直接休克。那些高纯度石英砂、特种氟化玻璃、稀土金属，正是 EUV 光刻机的灵魂部件。没有它们， ASML 再贵的设备都只是废铁。这不是报复，而是警告，想脱钩那就真脱给你看。第二招更狠，数字过路费制度，凡使用 ASML 设备制造的芯片进入中国市场前都要缴税。这一手堪称神来之笔，不只是制裁一家企业，而是撕裂整个西方芯片供应链。台积电、三星、英特尔全都傻了眼，要么交钱，要么失去全世界最大市场。中国用2招就让欧洲明白了什么叫失去朋友的代价。有人说荷兰只是个小国，何必打得这么重？但正因为小，他才最该懂规矩。过去他靠殖民与掠夺起家，靠美国庇护维持繁荣。可在今天的全球化时代，还妄想用政治手段操控产业命脉，那就得付出代价。ASML 停产的每一天都是荷兰经济的流血时刻。短短2周，股价蒸发8%，市值缩水近400亿美元。他们的傲慢终于换来了教训。有人说这叫聪明反被聪明误，可我看这是作茧自缚。荷兰在美国的阴影下转来转去，早已迷失方向。他忘了自己不过是棋盘上的一枚卒子。美国要制衡中国，就让他出面；美国要恢复出货，就让他背锅。这就是盟友的真相。你可以为我挡刀，但别指望我替你擦血。说到这里，兄弟姐妹们，看到这儿别忘了点个关注，支持一下。这类国际博弈的故事，我们每天都在追，不吹不黑，只讲事实，讲逻辑。点个关注，别走丢了。我们再回到现实，欧洲现在焦头烂额。冯德莱恩，那个曾经对中国强硬到极点的女人，忽然变了。她在讲话中罕见地对中国使用了请字，称欧盟希望与中国保持建设性对话。懂的人都懂，这不是外交礼节，而是认怂的信号。欧洲终于发现，没有中国的供应链，它连呼吸都困难。荷兰这次的剧本其实是整个西方的缩影，他们一边打着民主自由的旗号，一边干着掠夺与压制的勾当。可世界已经变了，中国不再是20年前那个任人拿捏的市场，而是全球制造业的中枢，谁得罪它，谁就得付代价。所以这一次，中国没有再给台阶。
外交部一句话，谈判窗口已经关闭，直白冷静，没有一丝留情。白宫的所谓恢复出货，其实是对形势的投降。他们知道，供应链再断下去，不只是欧洲，连美国自己的汽车业也要完。可笑的是，那些曾经最嚣张的荷兰政客，现在还在镜头前装镇定，嘴上说坚持原则，手里却已经在给中国企业打电话，寻求合作重启。世界就是这么现实，谁掌握了原材料，谁就掌握了话语权；谁掌握了市场，谁就能决定游戏规则。荷兰这次以为能记起中国，结果被中国拿来杀鸡儆猴，那只鸡正是他自己。兄弟姐妹们，能看到这儿的，说明你真懂得看清世界的另一面。如果你也想看更多这样的深度解析，记得点个关注支持一下。我保证每一篇都让你看到国际风云的真逻辑，不忽悠，不喊口号。结尾我们不妨再问一句，荷兰哭什么哭？是为失去的芯片市场哭，为崩塌的信任哭，还是为那种被盟友出卖的屈辱哭？答案或许只有他们自己最清楚，但对中国来说，这一战的意义早已超越企业本身。这是一次立威，也是一次转折。中国告诉全世界，我们不怕对抗，但更懂得反制。世界不再是美国的棋盘，荷兰只是第一个付出代价的棋子。所以，下一次当有人再高喊脱钩的口号时，请他们先想想，谁才真的离不开谁，这才是这场风暴留给世界最深的回声。别忘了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